今天妈妈又要给我做好吃的了。从网上看了一个，感觉还行。您没做过？我没做过，就跟发糕差不多。啊、哦，这是苞米面呗。嗯，苞米面。来点家里的笨鸡蛋。你买一货箱奶油。白糖。嗯。面，满满三大碗。好了，可以了哈。嗯，等了一个多小时。哎呦，真好。嗯，发的好哈。嗯。哎呀，这是发面呢。对，那你说那酒谁发明的？还得都这不都发酵吗？嗯，酒那个东西好像有历史记载。嗯，这个好像没发现有啊。这个因为那个酒，那个男的都喝，我要么他都研究，这玩意儿就是女人干的活，没人研究。哪知道这面是谁发明的那个饭啊？我还进那玩意儿，我要能记住那些事儿还行了呢。来一袋二八酱，再加点豆油、咸盐，给它撒在这个饼上。这好像不够啊，你这半碗。不够再整呗。奶奶是不是也没看过这做法？没有，不知道做法。第一回看哈。嗯。直接扣上了呗。应该是面没发完就整，嗯，硬是好的。再来一层，还得来一层酱。对。然后再搁一张饼，嗯，就这么摞起来了。对。玉面切成饼。嗯。哎妈！你手也挺快呀。撒上点芝麻，你就使劲一下子，能不能给它拎起来一下？然后我唰伸里头，那不行，嗯，那就，嗯，上来了，像你知道像啥吗？你像把一个病人给他抬到担架上，他挺好，是不是有那感觉？它这是发完的面，它就软圆。对，它要是没发完的就好整。嗯，行，整了就行呗。嗯，那是整了就行。咦、大发糕吗？这不就是？对，里面是一层一层的。啊、哦，一会儿切开就看着呗。那这玩意儿是两面还得烙一下子。像煎一下子似的、嗯。咱这个大锅不知道能不能烙，试试看看行不行。人是平锅，可能还好。对，人就高平锅，咱这个。这个锅不行，它吃不着油，有的地方都。咱没有那么大的平锅。太带劲了，哎，闻着挺香，有股芝麻味儿呢，还。啊。嗯。这大发糕。啊，带劲。看看啊，高这个锅能不能烙。我都看你怕你整掉地呀、啊！整个了，对呀、啊，你带帘子拿的，嗯，哎呀妈呀，整个了，哎，这是煎一下，煎馒头了，有点像。人家咱这整的太大，就是的，你太大了，哎。哎呀，你就像那个啥了，那个叫大面包，对，大面包似的了。一整完就像大发糕，这大面包是鼓的，瞅着倒挺好看。烙糊了，看，也行，都挺好嘛。
这瞅着像面包了都。好。成出锅的。成功。你要看，切。啊、嗯。酱、哦。像千层饼似的。嗯呐。色儿有点发白。这个实际上这个地方应该是发有点发黄的，但是手机里拍出来有点发白。吃饭。吃了。新菜。我吃头一场。好吃。哪找着？我去哪弄？我养吧，我也尝一个。像那个啥似的，有点像面包似的那种感觉。哎呦，掉一会儿。这个味儿有点像糖甲了，像糖甲味儿啊！啊，因为它是搁的二八酱，二八酱里头不有那个花生那些。这今天还炖的排骨，还是排骨肉，大骨头。啊，大骨头，那也行啊！这大锅一炖，这排骨都烂乎了，像脱骨了都。嗯，真好吃。大葱蘸大酱。大家有机会也可以这么做一下了，确实不错。